是黄德华，我在杭州，我在杭州的临平，我刚出地铁，我准备去临平高铁站坐高铁离开杭州，顺便带大家看一下高铁站什么情况。这是出站的扶梯，我出来了，不要停留。这里是余杭高铁站，还有一个航海城际，都可以在这里坐车。我们走了。这边在建设什么东西吗？感觉很厉害的样子。是一出地铁站就是一个大型工地，我也不知道在建设什么东西，总之很厉害的样子。往前走，出来了，很多这种大圆球都在建设中。懂行的看一下那是什么东西。这里是余杭站，我往前走，进站。这边感觉有点不对劲，好像没有开门。为什么这么说？因为墙上写着一个余杭站出入口，往左边走。好的，我们往左边走。走，这上面就是坐车的地方了，在第二层。然后这里是些围栏挡住了的工地，我们往这边走过去就可以进站。这里有一些出租车停在这边。好的，这里是另外一个广场，南北不同。这边是公交车站，我们刚才过来的地方是地铁出口，感觉地铁出口那里会方便一些，这里只能坐公交车。前面是进站口，我们进去。这里有很多电瓶车，不是一般的多，也没说法。进站，排队进站，谢谢配合。出示健康码、行程码，走。进来了，我们要找个地方候车，这就是余杭站。我们刚才就是往这边进来，没有成功。我拍给你们看一下。这里就是余杭站，临平高铁站，名字比较多，不管它了，我们说它是一个高铁站，总没错吧？等会车。